队的先发五人 Jason Brinkman、于焕雅、林任宏、胡龙茂以及中锋库萨斯，面对阿环的防守，找到外围的林任宏，在四十度角砍外线又有了，现在换他跟库萨斯来 pick and roll， 找到林任宏，林任宏在罚球线附近两分有，陈怀安。给到了库萨斯，这个给球林任宏，这个机会就非常好了。陈怀安给到林任宏，四十五度角的大空档，又是一个三分球。尤其是四东跟陛下，那怎么样去把这个球队从点到线起杀？结果没有，波兰底下温丽华拨进。好，那时间。最后的比数是99-79，做客的高雄全家海神20分之差击败了地主台中太阳，海神队的今年的首胜是顺利的开张了。